断叮嘱他，为了减轻重量飞得更快，设计了油箱只够飞2圈。可当休斯兴奋地坐上飞机，工程师的话便被他抛之脑后。他迅速启动战机，然后用右手握住操纵杆，左手将油门推到最大，随着飞机在跑道上不断加速，最终飞上了天空。在地面人员不可思议的目光中，飞机经过了第一个测试点，时速达到了惊人的339英里。但休斯为了打破纪录，立马又驾驶飞机掉头，全速开启了第3次测试。这时发动机已经超出最大负荷，飞机开始剧烈的抖动。休斯紧握着操纵杆，拼尽全力保持住平衡。新的世界纪录就此诞生。可就在这时，意外出现。由于油箱已经见底，飞机失去动力，开始垂直掉落，眼看就要机毁人亡。休斯却凭借熟练的驾驶技术，在飞机即将坠地时拉起操纵杆进行迫降，飞机冲进田菜地里开始滑行。